是我们一个北京的一个网友李先生，这个给您送的。他上次看到你家里面啊，洗衣服不方便啊，从北京送过来一台洗衣机啊，今天我们那个给你装好，叫了一个师傅过来给你安装上去。今年多大年纪了93了。哦，93岁了，是哪年当兵的50年。50年。你当兵你知不知道要去干什么呀？打仗。打仗。哦，打仗那你怕不怕？不怕。啊，我不怕死。啊，不怕死啊。我不晓得怕死。你当兵是哪个部队？63军，180，562团。几营几年3月7日。记得这么清楚啊？在朝鲜待了几年？3年。有没有跟这个敌人呢？有没有交过手啊？那是第一场打拼刺刀。哦，第一场打拼刺刀。哦，第一仗就拼刺刀啊？怎么拼的？就这个是刺刀啊，你给我们演练一下，你们怎么拼的？有枪，出刺，杀，杀。好，老爷，我给你下个口令，好吧？我给你下口令，预备用枪，兔子刺，兔子刺，好，可以，好，耶，不减当年啊，刚强有力，是，鼻子多流汗，身上流血啊，听清楚没有？没听见，不是，爷爷刚刚讲啊，平时多流汗，战时少流血。哦，这个口令啊，平时多流汗，战时少流血啊。爷，假如现在国家又要打仗了，啊，又要拼刺刀了，再让你上战场，你怕不怕？不怕。你去不去？去。我当兵8年，你觉得我这个体格子，这个拼刺刀会不会有点笨重啊？要不你给我下个口令，我来给你这个展示一下，看看合不合格。一定会合格，一定会合格吧？哦，你把它检验一下。是你检验一下我，老爷，这里是我们是3代军人啊，我是16年的最年轻，然后我们老班长是95年的啊，这个也是95年的，您是50年的，指点一下我们。最老的老班长了。不是干这的，啊，要半蹲。我的啊，是我的人要蹲半蹲啊。杀啊！杀！耶！有枪！不是刺！杀！不是刺！杀！看我呀！可以，爷，这口令下的相当好，你们这一辈是最有血性、最能打的一代。我们这个年轻的小战士，还有这老班长向你学习啊！我带过兵啊，你带过兵的，我们3个也是你的兵啊。对，我们3个现在也是你的兵，向老兵致敬！致敬！